只有单发，我们盯左边哦。 屋内一个。小柱，小柱，还没有打掉啊！我操，我帮你 cover。我刚刚冲过来发现看这个好好打，太卑鄙了，有肉吃都不会停下来。这边打就好了，他就冲过，打完要全部往右跑。
怎样？是压的时候卡卡的。正常啊。他那单的话，可能弹簧快松了。你没带呢，你没带呢。
打到没电。不要过去。你可以过去啊。前面火力够强大。我还没动到哎。